哎呀，太难过了，天气又热，整感冒了，喉咙痛，咳嗽，鼻涕足，四肢无力，脚泡手软，难过到了极致。那这二伯娘，给我开个厨房看嘛要怎个才能够解决这些问题啊？不然我都觉得要丢我儿了。二伯娘，那个报个麦看儿拿得出问题了吗？老子给报麦，哎呀，老子掐指一算，你意思，老子给报麦，你意思，你话术少了的嘛一天，然后都病病梆梆的一天挣拿得的。哎呀，二伯娘这一点不懂得怜香惜兰啊！咦，老娘相信你，你一天你话术少，你话多了嘛，一天病病梆梆的都挣拿得的。去了都不敢回家了。那这二伯娘说是喊他看看，他说掐指一算，说是话说少了说。哪个会说是一天遇到不给人打个招呼，人又说你敢从事说你做事都没想那样。哎呀，老子整那样，老子给汇报哈儿啊，老子还给请个示啊，我跟你说。